孩子呀，在壳期间啊，这9类食物一定要少吃，越吃。下面我说的这9种食物啊，对孩子壳的影响非常大，要忌口。你不要说听完你说的之后啊，感觉孩子没有东西可吃了。你像五谷杂粮啊、米面粥啊、各种的蔬菜啊，随便吃。那么秋冬呢，是孩子壳的一个高发的季节，很多孩子是不是不分白天黑夜的咳？有的孩子啊，壳的睡不好，宝妈妈特别的揪心。那首先第一类呢，就是鱼肉蛋奶这些高蛋白的食物啊，高蛋白高热量是痰液的来源，尤其是鸡肉啊，吃完你就会发现会增加壳的一个频率。那么第二个就是油脂含量比较多的零食，比如说核桃啊、瓜子啊、松子啊这些坚果类的食物，吃的过量啊，就容易堆积在脾胃，不好消化，而热量高就非常容易生痰，加剧壳。那么第三呢，就是带壳的海鲜类，比如说螃蟹呀、大虾呀，虽然说看似营养丰富，但是这些食物呢，它属于寒性的，还属于发物，吃多了容易生痰湿。第4类呀，就是肥肉了，像红烧肉啊。那么第5类呀，就是高糖类的蛋糕啊、奶油类呀，这些甜食啊就不用说了，一吃就壳的。那么第6就是辛辣的食物，会刺激咽喉，刺激脾胃。第7就是黄油类的奶酪啊、巧克力啊等等啊，热量又高又容易生肺火的食物，你像炸鸡呀、薯条啊、薯片啊等等啊，这些膨化食品也要忌口，像蛋黄派之类的，这些食物吃多了非常容易生肺火、生痰湿。而且就是这类的食物，即使说咱们孩子没有在生病期间，也不建议多给孩子吃。那么第8种就是雪糕类、冷饮等等这些寒凉的食物。第9种啊，就是大量的寒性水果。有的宝妈说孩子壳，那吃点败火的吧，比如说猕猴桃啊、火龙果等等。实际上啊，寒凉的食物啊，对脾胃的伤害是非常大的。这个时候啊，就不适合多吃了。你会发现吃的越多，孩子壳的时间就会越长，因为所有的寒凉都遗留在我们孩子的脾胃里面。那么以上这9类食物，如果你要给孩子忌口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孩子壳的症状啊，缓解就会更好一些。也可以给孩子贴点这个止咳的贴，也会更好。大家都可以去试一试。